打方向发卡。如果你的车在行驶的时候，你的方向没有那么丝滑，在停顿完以后，它有响声啊，那么你先不要去急着更换你的方向机总成，这个方向机总成要好几千块，你只需要在这个电机和涡杆之间打点我们这个方向机专用润滑脂，不需要把方向机拆下来啊，在这个位置，方向机的上面有个黑色的盖子，黑的盖子两个螺丝拆掉，拆完以后盖子敲下来啊。它的原因就是这个涡杆，这个杆子和这个方向机这个齿条之间没有油，没有润滑导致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往这里上点油。然后多把别的其他位置也涂一点，多挤一点。啊，把它抹匀一点。好，然后这个修理包里面还有一个密封圈，和两个螺丝，把这个盖子上的密封圈给它换掉。